真的吓死，到前面翻下去，梁师有抓住建筑，下面再下去就谢谢再联络，拉不上来啊。不是他很重，不是啊，是他背包卡住了建筑，我手上呢没有任何装备，我只能靠手拉，我就是你先拉住，我说脚有没有踩，他说有，可以踩住。后来另外别队的向导就过来帮忙，我们3个人才把他拉上来，那已经没力了，没力了。后来拉绳，他说他没力了，可是他发现这样的事情以后，发现另外一个山友更严重，滑豆。我们下去的时候，一个别队的人跟我说：“哎，你那谁啊？跑到教堂滑豆。”我哦，小心小心！我就跟我压那个女生说：“好，慢一点。”等到压下来的时候，我再往前走几步，说地上都是血迹。我怎么那么严重？对啊，他都还在滑豆呀。刚才那人，我说服装什么样子啊？我们的人，各位，你是压队的向导，你前面一个队友，你没有看到他了，因为他摔完又走了，对不对？他地上都是血，他说。这边流很多血，请问你是压队向导，遇到这事怎么办？可是你压队这个人，他没办法跑啊，你可以冲下去，对不对？你是最后一个，可是这个人你不能把他放着让他自己走啊，他走不动啊，所以走得很慢啊，怎么办？所以我马上呼叫谁？叫我们的拿着急救包往回冲，去跟他会合。不管他是领导的山庄，但是你要做这个动作，虽然冲出来就帮他包扎，也流蛮多血。那这件事呢，刚好秀美跟这个人是走在一起的，他发现他受伤这么严重，秀美虽然他自己刚也是，他用冲了下去，又冲下去快点去找求救，他冲到的时候无线电刚好呼叫到，所以校课已经出来了，所以你时间拖长了。所以我这次带那么多高山行人，这一次伤兵最多。一下这个痛，一下这个痛，一下有人这里去翻了2圈，肋骨痛，我以为他肋骨裂掉了，叫我去照 X 光，后来告诉我没事。隔天我打电话给他，他说没事。就是什么？因为我们带队的时间太长。你说这交山没有关系，都会养成你一个习惯。我再举个例子，张振兴事件，这你们应该不知道，有2期学长制，你有听说过吗？你们应该没有听说过。走能高安东区，第1天、第2天、第3天走到凌晨2点。能高安东区啊，大家听过？到第10天就这种，就死掉了，3难死掉了，2期，不是我们的队了，跟别人我只能淮北之子嘛，淮南之举，我只能这样解释的。受完我们的饷训，去参加别队的活动，就会去死在那，所以对2期的伤害蛮大的。我们就把它找出他的。那个数位相机看，他的相片看，发现一件事情，他一天里面相片照1000多张，对，告诉我们同事会不会累垮？会被自己累垮掉，被自己耗尽。所以为什么说会有紧急迫降这？你那时候小军都准备做紧急迫降，为什么？当一个人能力只到7个小时，你把他超10个小时的时候，他必定要出事，可能会有一个扭伤，会有一个伤害，一个跌倒。像上次吴明旭在走能安的时候掉下去，有没有？没有平衡到掉下去，那也是他之前太累没有恢复。我那次坐直升机下来是这样子，我前1个礼拜去走奇来竹北下屏风的时候缝了7针，隔1个礼拜我去走玉山群峰，走到第3天就正了，只好叫直升机。差点死在那个云峰山，都是你之前没有好好的修养，你上山的时候就继续朝那个长时间没有好好修养，所以在当一个向导，你必须注重一件事情。他这个事情就告诉我们，拖太长了，前2天都拖太长了，向导却没有注意这个现象，这个已经不行了。第3天还是让他怎样？有人去单攻安东军的，下来是不是下万大溪，对不对？这个。张振兴呢？这件事情压队的向导没有让他先走，他让大家在等大队去登安东军下来，再往下走。你如果是压队向导，你有经验，应该怎么办？带他先慢慢往下攻。你等到大队都下去了，重装都下去了，他背一个空背包，他的重装都分摊掉了，都在哪里？下面500公尺的营地。就你张振兴在半路迫降的时候没有任何装备，
也走不动，睡一觉起来，这种。所以，如果各位没有这种时间观念的时候，你说啊，这个很简单，交上会出事，会的，还是会出事，这是一种认知。我再举个例子。认出来，我用这个，这种不太习惯，对不对？我要讲什么？要符合大家的认知啊！各位，交通部长告诉你，过年的时候从台北开车到高雄8个小时很正常，你们认为呢？正不正常？正常。你们认为台北开到高雄开8个小时，你开得很快乐吗？一边吹口哨，会累死。还是会怎么样？圈圈叉叉的骂，说这什么政策？平常开只要3到4个小时，我大不了开6个小时，现在开了8个小时，认知。大小出坑，如果我是3友，我的认知是什么？早上8点半出发，走到几点？3点多。那条线我走了 N 遍，在北越的时候，那是我第一条开的线。我们是怎么走？我们是从活动车站翻过去，翻了9份，在9份吃午餐，再翻回来活动车站，够远吧？跟并轨都并的，走大出坑去，走小出坑回来，走三中庙回来，啊几个山头都一把剪了，回来到活动车站下午3点，这是 common sense。你如果把它走到7点，基本上就会有全民参加出现。各位知道讲意思吗？对，有事让我们没有走到7点，我们大概6点就结束。好，6点就结束。而且这是在本来的预期的。好。本来就预算就是要走到6点。好。那而且我们前面2队。那你在集合之后，就让大家知道，我们今天会走到几点？是没有讲，可是后来我们2队我们都把它拆开掉，都放下，所以只剩后面那批所以电表可以跟我们走。所以我跟各位讲，就是说你一定要符合大家的认知。如果你今天预期，因为大家对大小出的认知，就像我到台北到高雄的认知，当你超出我的预期，我就先让你知道，今天我们走到6点到7点。不是可以，当时我没有讲只有大小出坑哦，当时我上面写了，包括他上牡丹山要上那个。没有关系，我的意思说没有关系，你不管怎么绕怎么走没有关系，但是你就要告诉我你要走到摸黑。有啊，我今天就是要走到7点，走到6点。我们当时有人讲要他们带头灯吗？好，带头灯。今天我们去走鳄鱼也带头灯啊，你不叫每个人都要带头灯吗？带头灯不一定用得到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热火很少在郊山很少摸黑的，现在是不是？各位带郊山有带到摸黑的吗？其实不多了，诚实讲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当我们向导要这么带，OK fine， 你怎么带都没有关系，那是你的创意。但是你要让所有的队员都知道，今天的行程我会走到几点，你心里会有数。我会先让你知道，所以你在带队的时候说哈，我不是大小出坑哦，我可能还有加雕山古道哦，我要去上牡丹山哦，我可能搞不好要上乘风寮，我说不定走建东岭，走半屏山下来，说不定 ，OK。但是你就要告诉我今天行程到几点。我不会光东西出万本，开玩笑是这样讲，但是他就是心里有数，否则队员问你心里会有个数说，他必须给他担心，到底要走到几点，会有这些争议在里面。所以带队你要带什么？你要开始一定要宣布，我们今天的行程会走到几点，啊，大家心里有个数。好，有人可能哈，有人哈，有人说好，很多，就像我刚刚讲的，有人要走 A、B 队，有人要走 A 队，有人要走 B 队，很多种3友，那你怎么去满足这些3友的需求？ OK， 我就告诉你，还有很多方向，你可以走到4点的，你可以走到2点就下来。我们多向导带你往哪里走，大家就没有争议，好不好？这是我要讲的一件事情。时间，记住，该有的时间不要把它拖长，包含向导都会拖累掉，你的向导都没办法帮你这个忙。我们那时候，我们92想军的时候，我告诉各位，我们去到山上要集合的时候，从云川的时候，有一队是没有到的，我们那个观光总教整个晚上都没睡。我是没差了，跟同学也不认识嘛，叫他滚，只是睡不着而已。那个晚上零下1度，怎么睡？火都升起来，下雨。第二个晚上，第2次的野外，根本没办法睡觉，整个晚上到天亮就是取消了，没有做得很好。
后来下来到山下，下来到那个加九岭的山下，到雄宫桥的时候，我们呼叫求救，因为有一队人不见，到现在都第二天的下午都失联，整个不见，整队不见。后来那个龙头说：“你有没有到高山上去呼叫？”完了，这句话问得很好，没有人敢上去，太累了。各位懂讲在2天下来，晚上也没睡，谁还可以再回到加九岭的山顶？告诉我，从雄宫桥，我就垫的知道吗？因为我没那个能力，那时候3斗第一个说我去，3斗，我同学很强的，他就上去了，跟另外一个教官2个冲上去。所以你必须保有向导的体能在最佳状态，万一有山有状况，它才会变成你的资源，否则会非常辛苦。现在 EMT2、T1 在救人的时候，第一个准则是什么？要先救谁？自己。对，要保护救难的人，因为他可以帮你救更多的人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种关键是很重要。好，我们再看，这个当然都是小事的了哈。装备的检查、人员啊、路线的分队，你大概去应变。来那么多人，有些走不快，也许你来都是剑脚，你能披风，你可能4点可以走完。但是遇到有没有剑脚挡在中间的时候，有20个人，中间有10个人不是剑脚，完了，穿的鞋子又穿不对的时候，完了，你这个队伍肯定被拉倒。所以中午的吃饭的时候，是不是要再集合起来讨论一下？我们行程会delay到了，跟我们原来预先踏查的时间点有出入，我们可不可以应变一下？这时候再重新宣布，我们会分几队走，也许是这样也可以，类似这样啊。OK， 这我就不多说，这大家都知道。好，当然你们告诉我，有啊，师傅也在劝退啊，赖姐帮忙劝退。我们来谈谈劝退这件事情。有人被劝退过吗？在座的，你爬山经验里面有没有被劝退过？你是被强迫，但不是劝退，你是脚受伤。好，我们先请丽华讲了，来，你跟我们分享一下。是被强迫的，也不是劝退。你走南2段，然后受伤嘛？那有一张图在那边，那张图小图，右边穿过去第2张。后面有一个那个后面有一个很哀怨的人，有没有？坐在这里，因为他不愿意撤退，他坐在那个地方不愿意走。那时候我在这里，在这个山顶看不到了啊！我这边呼叫成绩，各位，我在那边待了3个小时，只有2支无线电，一支对外，一支对内，带2支无线电上去，衣服我没有带，水也没带，我在那个山头站了3个小时呼叫直升机。他被劝退，他很不爽，因为他后面还有一个大水库没有走到，所以他牵8大袖啊，等你们高翔要带他去啊。你被劝退的心情是什么？非常的不准，不爽。不准。因为我要走南2段，我已经走到第5天，我就只剩后面听说是最美的山屋，更不爽。是大水库山屋。很坚持不想下。好 ，OK。国叔，为什么你被劝退？你心情怎么样？我那时候刚爬山，体力不好，被劝退应该的。还好，还可以接受。10分呢？那一次就是那个阳明山小众走啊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到巴拉卡公路那边，因为还等我朋友们，他们还在送园都在追。在我后面啊。然后到了，因为我那时候我下来的时候已经前面也没想到，后面也没想到，所以我在巴拉卡公路那边坐在路边等着，然后等到阿美姐姐。然后阿美姐姐说太晚了，不要去七星山。所以你永远记得阿美姐，对不对？阿美。然后想想说，真的那时候上七星山天气也不好，就算了。OK。好，那个呢？女生呢？小珍。小珍呢？你被小母会劝退，对不对？你到现在还记得？劝退的经验太多了。我们讲最近的一次啊。最近一次是不是？你记不记得你的印象？我猜的没错了哈。你从大神木开始，北道的大神木，像哥是不是一路在劝退你？对。去年嘛，是不是去年？前年啊，是前年啊。前年啊。还没选举之前。啊，前年。那你是不是永远记得这号人物？你有没有恨死他？快啊！这次把它完成了，对不对？这是我看到你上来还蛮精神，还不错的。好，各位，你先想一下，劝退很正常嘛，那你就不要走，装备也不够，
没有错，这是你的本质。可是你进入你是山友，你心里会做感想。但像我第一次去爬山，我是自己劝退自己的，你不用劝退我，别去了，我主峰去我，南峰其他人会去我，南华山我别再我，因为只有一条路到南华山，所以我知道上了。所以那次我捡了一个南华山，也很干屌说为什么不能走要绕路？其实是有要绕路的，是我们领队不让我走要绕路，因为只有我一个不走，所以他没办法派人陪我们走下面的要绕路，要走到那个光批发表班，所以只好一样跟着往上到南华山，捡了一个山头，一样。所以我们今天要设身处地想一想，如果你一早5点半起床，赶台北的7点半的车，赶去那边，走没多久说，Barry 你不要再走，你装备不够，你这个不行。但那都是我的错，不可否认。但是我还是很高兴要出来走一天的行程，我走没多久就被你劝退。各位想想那种心情，体会一下。所以劝退不代表是一件很好的事，它还是一个瑕疵，不可否认。甘卓万、小邱、小勇哥，第一次的高山实习就是跟我带的甘卓万。我压一个年轻人，压到那个快疯掉，我快疯掉不是他了。各位知道高山压人是很辛苦的哈，你的重装在你身上，你不会比他轻哦，而且通常背到后面有3阶装回到你身上来，你他慢慢就丢给你，你就慢慢背慢慢捡背。我们到3叉营地的时候已经晚前队晚了快2个小时，隔一天第4天我们要去攻着色大山，所谓的18连峰来回，发生过 N 次的山难那个地方，我就跟他说。某某某，你明天不要去单攻着色。我说你不可以去，我就很强势，我是领队。我说你明天不要去，你跟我去走火山木山。还有一个牧师他也放弃了，他说我不走了，我决定去走火山木山就好。我说你跟我们走，他说Barry大哥，我现在是我体力最好的时候，如果不走的话就没机会走了，完了，怎么办？你跟你讲这句话啊，他在哀求你。他本来是说，对了，我一定要去，我可以的。我说你不行的，我压着你，我压你上来，我们不知道你可不可以去走那个18连峰，你给我掉在半路，我不完蛋了吗？那我必须把分了很多装备下去救你，去让你在半路脱下。所以我当然反对他说不行，你不要走。他说我一定要走，最后他硬的不行，他用软，他软走就不行了。反对他说我现在体力最好的时候，哇，我傻眼了，怎么办？我也没办法再坚持，可是我也没办法下台。各位知道我讲意思吗？后来小勇哥跟小邱就跟我说：“老大，这样好不好？我们给他设时间，设某个时间点，没有到哪里他就不能再走。”我说：“好，这可以。”我说：“那你可不可以遵守这样的约定？”他说：“他绝对可以。”好，我说：“你们就给我保证，到什么时间点一定要折返，不管有没有到达目的地。”好，他们就答应就去了。回来之后只差1个小时，还不错，差1个小时回来。所以。尊比重者习干。若我习惯去劝退别人的时候，请问你每次登山都会有人被你劝退，最后他就不会想跟你们对。各位知道讲意思吗？所以不见得是一件好事。当然，你为了安全上，你必须有些很强制，可是别的向导就要跳出来去圆那个场。各位知道讲意思吧？所以那是默契，默契。对不起，我穿插一下，我们之前去年在北岔的时候，汉向有一个朋友被我们劝退了，他后来下山跟我们抱怨说他非常的不高兴。他说：“如果Barry大哥有来的话，他一定会让我上去。”好，我要讲在这里哈。你有常会共享劝进或劝退。我这次带秀美去北道，还带另外一个女生。她说Barry能不能走？我说没关系，走走看，走到哪算到哪。我们至少先到大武池，再决定要不要再往前攻。我们先听听看。没有关系，反正前队不会快我们多久。他如果去攻北道，我们不去，回来我们一定跟得上。所以我的方法刚好把它颠倒过来，我用劝进的方式，走走看，我进，因为他不是那个一列人的，那真的一列人他不用讲了但是他还可以走，只是他走得慢。我说你走走看，就到了大武池，他告诉我他不走。余芳。对，这个名字不要讲出来了，对不对？不过他也不太有毅力的他已经说，他说验下来是压他下来的，下快补了。讲一下北岔那件事情。北岔那件事情那个山友其实他那天状况很不好，他
一开始走不到20分钟，他就说他要撤了，后来还是鼓励他一直走一直走，结果他也很能走，结果走到中午的点，我们说11点半如果没到吃午餐的点，你就不能上去北岔，结果他刚好在11点半到。那就吃完午餐，没有啊，还是鼓励他上去啊，还是有带他上去啊。那上去以后呢，大家都超过他，他就变成最后一个。对。他因为他实在走的有够慢，我知道。他慢到大家都超越他，又下来又碰到他。对。那碰到他了以后，已经时间过完了，一定是劝退嘛。你再上去再下来，以他那种速度，可能磨到7、9点，而且是冬天呢，是元旦呢，所以我们就到了那个下来的那个点，已经是3点多，3点了，我们就不给他上去，一定要把他拉下来，这是安全。所以有哀怨，知道吗？对呀、因为他已经攻到快到南岔口了嘛，还不到，还没到那里是吧？快到那里还没，还没到。还不到当然了南哈，岔这个东西我说过，这没有对错哈，不是说我都鼓励，全部都到，它就是都对，全部都劝对都错，不是的，这是你必须衡量当时的状况。我指的意思是说，不管你怎么做，但是就每一个个人来说，他被我们劝退的人，他没有完成这件事的人，他终究是个遗憾。我要讲这件事情，整体上你处理是非常好，但就个人来说，就每一个个人，他可能会有些缺陷、缺憾。那我们当下来就去体验、去体会这种缺憾。你下次在做这种类似带这种队的时候，你大概会，你就比较可以同理心的，不会说啊，你看，如果贝兰就一定让我上去，他会有这个缺陷，搞我这样会更强势，我搞不好这午餐就帮你走，说不定哦，可能会是这样子哦，我可能换个方式给他劝退，这个很难讲。但是我说这没有对错，对的是说，当我们在做每一件事的影响的时候，我们尽量去顾虑到这些被影响到的人，这是我们尽量做，不可能圆满，但是我们只能尽力去做，所以我们只能用鼓励的性质带动。除非有明显的危险，明显它是不行，没法过断来，明显它过不去的，这种东西是很麻烦，你非得往前冲，类似这种情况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这个以后你们更多的高三的经验里面，在以后你们高强一定会学到很多，那以后再说，我这里就不浪费时间跟你讲这个。点数，我们不是有带队点数吗？有人在意吗？我相信没有人在意。我告诉各位，我在北越点数都前3名。有没有什么意义？有奖金领很多。我们去年开始领奖金了，对不对？你们还没有哈？前面有没有人领到？1、2、3有没有人领到？没领到就是点数不够。好，点数什么意思？只有一件事情。马航现在是不是最热？当飞机失事的时候，我问什么事情？机长跟副机长这什么？飞行时数。所以这个点数只代表一件事情。你带队的经验丰富数多少？他没有任何，他没法给你很多的 award， 没法给你很多的奖励，代表是我在这个协会带了很多的队，就是这样子。我带队的经验很丰富，丰富会不出事吗？不代表，只是他很丰富。我还是要强调这件事情。所以你要不要去 care 他？没必要。但是我可以带一个带20点的跟一个带2点的，我们必须承认一件事：20点的丰富应该大于2点。应该啊，不代表绝对。我今天讲是比较中庸，不要讲前后两端极端的。就像大文我说，哎呀，民进党这样子，台湾会不会怎样？一选举会怎么样？说你不用担心。台湾有2个极端的人，20%啊，永远支持国民党，再怎么烂，马英九变马英时，他还是投国民党，那就是我爸。另外一个20%是陈扁再怎么烂啊，这个连这个谁吕秀莲还在跑出来选。我昨天看了一下那个谁，耿桃阿耶，苏贞昌几岁各位知道吗？天哪，68岁了，68了，哇，这怎么打仗？67还68，谢长廷也是哎，哦，你怎么到本7了几岁？拜托你中华民国你台湾没人来了。可是再这么样，那个20%啊，永远支持什么？民进党，各位同意吗？这个2极端是固定的。那到时候那这怎么办？我说最可爱就是那个中间60%，因人而异，所以台湾不会走向极端化。所以我现在讲这个意思是说，我现在讲的事情是举中庸的，不要讲两端，两端是当然有个别的个案不谈，我们谈是中间来讲。好，所以点数的意涵很单纯，你在协会的贡献度，你带了很多的
你说我走路很多啊，我带了很多踏查，就会相信吗？带队跟踏查会一样吗？自己走路老山高，走了很多老山高那种经验很丰富的伙伴，他跟你带队比起来，他会比你丰富吗？两件事，各位同意吗？老山高是顾自己就好了，我顶多顾我后面那个，小心了，这个要这么走，跟他讲一下，顾我前面那个，前面小心一点，顶多就这样子。可是你今天当一个向导，当一个领队，你要顾的是全队的20个、100个也好，都在你掌控，那个感觉是不一样的。那你这个点数就代表你有这个队伍的经验值，它的意涵就这么单纯，不是要炫耀什么，多跟少都不重要，重要是你带队的经验值，这才是重要。带队越多，见的人越多，你越能够把事情处理得好，你碰到的状况越多，你越有经验值。今天我们这边就跟有经验值的人谈，为什么他你看跟云豹登山队、跟布农登山队，觉得他太有经验了，跟着他爬山很放心。为什么跟贝利爬山会担心？因为贝利可能自己就有没有垮掉，但还可以处理我的事吗？各位你了解讲的是吗？你走越多，你的体力就会越好，你经验值就会越丰富，你看的就越多。好，我要问大家一个问题。那天我们开车回来，因为我的车电池有问题，